4个人一起睡。第一天就被我吵到了，宪哥就教一方法，用湿布把嘴巴贴起来，你就不会打呼了。结果我的队友拿那个黑色的胶带把我哇，那惨了。可是我完全没有感觉。说来也奇怪，他胶布贴下去以后，我的打呼声就没了。口腔的训练，舌头往前伸，嘴唇要含住，停留5秒钟，嘴唇给它含住之后，你会觉得比较能出力，也比较酸。好难，我觉得好像不好，等一下。止鼾什么？他们帮我贴，可是他们帮我贴的不是这个哦，他们帮我贴的是黑色的胶带哦。每次在封箱的那种黑色胶带。这个，是不是这个就一直叉叉啊？这个那要这样贴吗？这样贴？你嘴巴先闭起来，我看吗？哦，这样要贴紧一点，对。这个应该吃起来不会痛啊。好，那你示范一下，好，现在睡觉了，对。对，哎，真的他声音没出来了耶。就是，好像真的有，好像真的有，好像真的有，不是开玩笑的哦，真的有，真的可以哦。对，不是，我现在这样对吗？我现在医生，我现在对吗？医生刚刚帮你贴的，对，应该现在已经有漏风了，你。对，要贴紧一下，对。好，我把它贴紧。好，这样 OK。好。当然也要舒适啦，这个就是宪哥教的那个，好像真的有用哦。这个叫止鼾贴啊，对不对？止鼾贴，对，止鼾贴。好，现在可以撕下来，可以撕下来。这个应该是亲肤性的，不是你比那个黑胶带撕下来容易，这个比较不会痛，这个比较不会痛，这个好。是，这个那医师对，叫我带走的呀。对啊，医师解释一下，对。好，这个主要就是它避免你张口呼吸。哦。对你如果习惯性的张口呼吸。那你嘴巴开开的，其实舌头就很容易往后掉。对，所以你的鼾声就会变更大声。徐医师，我想问一个问题，那宪哥所谓宪哥讲的那个是真的吗？他说，因为人体它会自动有那个反应，所以你把嘴巴贴起来的话，它一定会用鼻子来呼吸，是没错啊。哎呦，当然，所以宪哥讲的是有道理的哦。对，但是另外一个特例就是说，你鼻子是完全塞住的话。那你把它贴起来，它就只会醒来，把它胶带撕掉，继续用嘴巴呼吸。我是没有洗，他们贴我。对你没有，所以你的鼻子是可以通畅的呼吸，只是你习惯嘴巴开开。哦。或者是你觉得嘴巴开开更轻松，可是不好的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正常睡觉的时候，应该就是嘴巴要闭起来的，就是要用鼻子呼吸。